哈利路亚，感谢主哈！看到我们弟兄姐妹在一起工作的时候，大家都很认真，而且同心协力啊。如果我们人生在世，在一个家庭里，在一个团体里面，大家都是这样做起事情来啊，同一个方向、目标、心智，而且开开心心的哈啊！而且呢，天上纪念，地上也纪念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我们人生会过得特别的心满意足啊！所以我们眼神纪念今天来到天棚堂的每个弟兄姐妹哈，为主辛苦，为主忙哈。日下的劳碌空一场，但是呢，我们人生在世都为主工作啊，一定是神从天上到地下，神的慈爱有多长多高啊，神一样的让我们体会，让我们经历他丰满的恩典。谢谢主。